咳嗽10多天还没好的，天天担惊受怕，自己是不是肺炎、心肌炎的，到处问人要不要吃抗生素的，要不要去医院的。哎呦，我也不知道你们咋想的，我拜托啊，咱就是吃个抗生素，又不是让你吃毒药，又不是天天吃这玩意儿的。你既然害怕去医院，那咱就先吃2天抗生素，先看看有没有好转。那好转了就说明吃对了嘛。如果没有好转，那就立马去医院，该拍片拍片，该抽血抽血。我转阴后啊，也是咳嗽了10多天不见好，也害怕转成肺炎，所以就吃了2天头孢。当天下午吃啊，当天下午就不咳嗽了。这是我吃的药，我吃了2天了。这抗生素啊本身就不能多吃，你看人家就给你设计了就是3天的药，不能多吃。吃完这一本不见好，咱就立马去医院，别耽误，也不要到处去对号入座啊，打听我该吃什么药啊，那个人那个经验我吸取一下，那个人的偏方我试用一下，别打听，每个人体质不一样啊。还有更加不能听的就是那些偏方。什么煮梨子水呀、盐蒸橘子呀这些东西啊，顶多算是个日常保健啊，有效果呢咱就天天喝，没效果喝2天没用，咱就该下猛药。这个病毒后遗症啊，邪性啊，不能按常理的出牌。